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 今天终于准备了50万订阅的 Q&A 不过按照惯例今天是有关 K-POP 的 Q&A 关于个人 Q&A 的影片会准备在下一支影片对了这次的 K-POP Q&A 我选了之前没有回答过或者是有变化的问题所以如果自己的问题没有被选中很可能就是在30万 Q&A 影片回答过了那我们马上来看看吧电叔最喜欢第一代还是第二代还是第三代目前最喜欢的是第三代的彭坦孙元丹但是喜欢的团最多的是在第二代 EXO 的本命是本来是单独 pick 但是最近 Kai 跟 Dio 也是太喜欢了不知道要选谁但喜欢 Tiara 里面的谁齐恩当你遇到黑粉会怎么做呢不理他最喜欢 Lovelyji 的谁成年音在 B2B 有本命吗以前是雨生姐最近在研究了很多动图之后喜欢上曾广了为什么不喜欢 Bbang 了呢我还是很喜欢 Big Bang 听天阳跟金你最喜欢谁的颜值金对我个人来说天阳的颜值有点不切实际如果要加入 K-POP 团你在团内会担当什么角色呢主舞兼 Rapper 想知道 TenQ 有买哪一团的周边 TenQ 有没有因为太爱某个团体所以狂喷钱其实为了收集我买了很多团的手灯说是狂喷钱的话算是第一次追的 Juice 吧因为那时候是学生本来就没有钱也乱花钱了 Dan 什么时候会出随机舞蹈疫情过后对 NCT 这么复杂的概念有什么看法一开始真的是觉得以苏曼为什么又要这样但是现在熟悉了之后其实觉得也蛮好的不能否认的是一开始入坑真的会有点困难但是入坑了就会很难爬出来的 Dan 说有打算讲解中国娱乐圈吗还是继续做韩国娱乐圈的新闻呢因为韩国那些论坛我从小看到大不会被一两个留言就会影响到所以比较能够客观的确认这件事情实际上是有多少争议但是中国的论坛娱乐圈就不太熟悉所以就不敢去碰它最喜欢的 solo 歌手 top 3 Psy IUP 可以谈谈你参加 SM 试镜的过程吗哈哈哈哈一开始是寄了 demo 带到 SM 娱乐之后去了还在旁边懂时候的 SM 公司在那里现场跳舞也唱了 Eject the Rain 啊，感觉好丢脸说好的钢管舞疫情过后Astro 的本复命最喜欢哪首 Astro 的歌本命 Moonbin 复命 Sana 你敢不了我 Highlight 里最喜欢谁 Yoonjun Thank you 最不希望哪个团体解散只选一个的话当然是彭坦孙元丹希望哪一组可以重回舞台 21 现在最喜欢的 BLACKPINK 成员不知道还是不是吉苏还是吉苏不过最近柔杰在威胁了 Thank you 喜欢 IU 吗喜欢最喜欢 IU 的哪首歌 Community 만나요请问对于韩流师祖 HOT 的管干如何因为我亲身经历了 HOT 最红的那个时代所以对我个人来说 HOT 就是象征着韩国 idol 的那个标志一样喜欢 AT 子的谁呢 You know 喜欢他们的哪首歌曲呢 Inception Thank you 最喜欢 Hyuna 的哪首歌呢你认为哪个组合最没有偶像包袱如果只能选一个的话就是 Super Junior 想知道最喜欢姚家庆的哪首歌 Thank you 哥你都是怎么看待黑粉的呢想问问你喜欢 TWICE 以前还是现在的风格呢都喜欢其实能看都喜欢的团体各式各样的风格不会觉得很好吗追星做过最疯狂的是逃课去 Pink 的签名会 Thank you 喜欢乌珠索年吗最喜欢哪个成员最近我喜欢 X Thank you 哥会不会想开间经纪娱乐公司进军 K-POP 圈呢其实我还真的很想最喜欢 SPA 哪个成员 Winter 最喜欢 Girls Day 哪个成员 Teddy 天对 Super Junior 哪位成员印象最深刻 IT 因为我觉得 IT 的主持能力超越了 idol 的那个范围甚至还可以说比一般的职业主持人还要好但什么时候办一个小型粉丝见面会哪怕人在咖啡厅办也好电叔比较讨厌黑粉还是私生饭私生饭请问 Thank you 说是米吉吗我喜欢一姐但是还不能算是米吉一姐里最喜欢的成员是谁呢我的话是野鸡哎呦我最近也是最喜欢野鸡最佩服的 idol 作曲家是谁最近我真心佩服陈所颖在韩国真的是少见的创作女 idol 请问你对 K-POP 大众粉像一次粉超多团是什么想法其实我没有想过这个东西因为我自己也是喜欢很多团我觉得是很正常不正常吗电叔觉得哪一位女团的人跳舞最强 IG1 一千元对于做错事的艺人怎么原谅说实话真心喜欢的艺人就感觉是跟家人一样所以希望在犯错之后能真心悔改也希望大家能再给他一次机会有没有考虑把影片加长一点呢每次看歌的影片都好快就结束了看不够了我觉得影片只要说重点不要拉长比较好其实是我没有能力拉长我可以出现在结尾五秒钟吗电好帅电好帅电好帅电超帅Aespa 的卡莉娜跟 Twice 的塔燕谁比较白EXID 最喜欢的成员 Ellie 抱歉知道你还很年轻但是想问一下你这年纪为何仍然如此喜欢热爱有关 K-POP 的一切可能是我从小就喜欢 K-POP 一直到现在所以现在也会这样不过我觉得有些人有些偏见就是如果有人说喜欢三 C 产品的话就不会说什么但是说喜欢 K-POP 或者什么艺人的话就会带着有色眼镜看论市场规模经济效果什么的娱乐产业已经是不能小看的部分了我跟我们家女儿都订阅你也很喜欢你但是有时看见大女儿花很多时间在韩流上甚至花时间翻译一些偶像
像的 vlog 或半某偶像的个人展，还是会疑惑这种热情会持续多久啊？真的有时候很担心他担心大学课业。我曾经是比任何一个人都热爱 K-pop， 甚至我还一直让别人称自己是이현도，去舞蹈大会、去试镜、去签名会。现在想想就跟神经病一样。但是我还是考上了不错的大学，现在事业方面混得也很不错。当时跟我一起追星跳舞的朋友们，现在也是在各大企业工作。而且我觉得，真心热爱过一个东西的人，对别的事情也会有坚持的热情。所以只要不是因为喜欢 K-pop 抛弃其他所有事情的话，就不需要太担心的。如果成谷跟你老婆站在你面前，你会去谁那边？当然是成谷。老婆每天晚上都躺在床。天，在韩国有亲眼看见过哪个偶像吗？其实还蛮多的。最近一次是在金浦机场看到了妈妈母。请问电叔是什么时候踏入 K-pop 圈的？93年。电视有没有一首歌永远听不腻的，可以一直循环都不会腻的那种？能可以，괜찮아도괜찮아 Zero Club。 想知道田 Q 为什么那么喜欢成谷？也没什么特别的理由，就是又帅又可爱又有魅力又讨人喜欢。想问你喜欢 HOT 哪个成员？장우표。还有我想电夫人上你的视频。OK， 电喜欢人里面哪个成员呢？玉杰策。田 Q 觉得自己比较帅，还是차은우比较帅？차은우不是可以拿来做比较的。你觉得妈妈母谁的唱功最好？太难选了，这个只能分取向吧。如果可以跟一个 idol 交换身体一整天，想要选谁交换？女 idol 可以吗？这本帖最帅前三名，或是琼汉婆诺，跳一段 aespa 的舞蹈吧。心目中最喜欢的新生代演员或团体solo歌手，说一个演员吧，松冈。如何认识张庭湖的呢？朋友介绍。Tomorrow by Together 里最喜欢的成员 Yeonjun。 想知道田 Q 对三代团们现在的看法，而且也差不多到男团们当兵的时候了，通常当兵后回来的团还能重回巅峰吗什么的，很担心，想知道田是怎么看的。其实说实话，世界上没有一个团体能永远站在巅峰，而且以目前为止的情况来看，只要是去当兵回来，虽然不是说没有人气，但是也很难再回到之前的那个位置。所以我是觉得，与其担心他们会不会人气下落，还不如你在追星的时候就全力的去爱，不要把时间浪费在别的地方。所以不要因为还没有来到的未来而不能好好的享受现在。对于一个从电一开始开频道到现在的元老粉来说，看到电频道越来越多人知道，也越来越多人支持，一直到现在50万粉丝了，真的非常开心跟高兴。电一定不会忘记当初许下的愿望，变成有名的 YouTuber， 可以采访到彭坦，真的觉得离当初的梦想不远了的感觉。跟那个时候相比，彭坦已经走得太远了。我想问的是，如果以现在 K-pop 里面组成一个像 Super M 一样的女 idol 的复仇者联盟，会选择哪七位呢？如果是各团选一个的话，应该是队长兼 rapper 陈错颖，主唱 Rose， 领唱秋怡 ，rapper 문별，门面子鱼，主舞新碧，全能猛的强文鸟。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留言。如果30年后还想起现在的 K-pop， 想起 Blackpink、BTS、Twice、Mamamoo、Red Velvet， 也请不要忘记曾经有个 Thank You， 总是为了我们不停的更新最新资讯，并加深台湾 K-pop 粉丝彼此之间的连接，倡导正确的追星观念以及心态，永远支持你。除了谢谢，再谢谢，再次谢谢大家。也请不要忘记曾经有个 thank you。